朋友们，今天我的外国老婆阿西做的大盘鸡太香了。今朝做大盘鸡做不好吃。阿奶，今朝我们是大盘鸡啊。啊，平常日子吧，因为我们这么疼了，而且我们自己了。啊好，那我们去做。我们自己而且。这只把这摸的时间我们睡过来的啊。给早上怎么做饭？床上做饭。对。这是内幕围裙。围裙。对。围裙，穿上围裙。穿上围裙做饭。做饭。哎呀。爸爸，爸爸。啊，但你一个人吃嘛？这个大盘子我一个人吃。不是这金星子大盘子拖的不是很不紧，是干金星的这。应该干干净净。我给你买点药。这个是。感冒了。我的天呐。还有你的钱呢，感冒药喝上就好了啊。我看看。那个菜也拿上。哎。搓着面面这么吃啊？好，那就上来这面这。你做这个得苦吹和这个什么？我吹。现在这么对，让他写。哦哟，写他妈这个的了。我这4个样子。这是啥个毛呢？这个样子大，没得的，这个样子，咱心上去能看出来。那是看我们，就像这吃。这个大盘鸡特别好吃。那个风鸡特别好吃，大盘鸡。中国种这个是豆子。豆子，刀子。阿西呀，洗干净一点。又可怜阿西呀。阿西呀，快些，我也不吃牛。好的。快些，快些。现在我快肚子闭着。这个2个。2个。对啥不是？是这吗？我来切吧，我切啊，我切快去了啊。哎呀，没事。阿切，辣子是肯定切吧？回来，哎是。阿姐是拿手麻烦了。对。辣椒我来切，阿切这个小孩吃呢，这个切了这个小孩辣的喝。阿西，你学识的跟着怎么切这个青椒的啊？我知道。你知道吗？对。对。多一大盘子比个。好了，你过来看看，这是比个。好了。都该会炒。对，阿西他妈吃够的了。小个一桶锅。白糖。大盘鸡放鸡呀。大盘鸡就了放鸡，拉巴啦。哇，特别好看。特别好看嘛。鸡肉过来到。什么？放点自己家里的花椒要放在大盘鸡里面，好吃的很麻辣辣的，麻麻的好吃这个花椒。走吧，阿西，回家。都放你。这个。哇，特别好看呀！你赶紧尝。哎呀，太香了。哇。放鸡，洋葱放鸡。要回家，想
大盘鸡炒的漂不漂亮？阿西，你看火不是煎很热，这都会热哦，在那不着，都会热，我们吃不啥的，空多流血吧。花进来全是吃嘛，妈妈。上的，这是葱，阿西，热吃，热能吃，热多就吃小。泡完了，今朝做早盘鸡特别好吃。特别好吃啊！对。哎，香，太香了。